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就是南韩首尔大学的综合体育场里面，同时也是这一次选举的开票所。在晚间6点投票结束之后呢，票轨就陆续被送来这个地方来进行开票。而这一届国会议员的投票数呢，是达到了67%，不仅超越了上一届，更是32年来最高的一次投票率，也就是国会议员选举的部分。那么另外更值得注意的是哦，这也是南韩暌违20年。 再度恢复手动开票的制度，代表说您可以看到现在这些开票人员，他们是一一的用肉眼来检视选举票，并且计票。那么选委会就表示哦，这是为了他们要事前能够防堵这些有作票的疑虑，因此才会宣布恢复这样的手动开票制度。不过也因为多了这一道制度，这道程序，开票程序整个时间也会拉得比较长，因此预估要到凌晨的2-3点才会有选举投票的结果。以上是南韩首尔的最新情形，再把时间交给台北府内。